5 feet. Hello， 大家好，我是社会小记者林启安。You're about 7 feet away。现在一个很特殊的情况出现在我们眼前， like、就是 pregnant。 我们的这个我们的住家的这个车道上出现了一只庞然大物。我们把镜头转向这只黑熊。我的好朋友正在做脸书直播。This is such a treat, guys.、Hey, Terry. This is really, really a treat because we usually okay, don't see them that close. 从这里也可以看得到我们的家人正躲在这个车库的附近。Good, how are you? 也在做摄影。We're kind of like overwhelmed. 这是我们的管家 housekeeper Jerry is doing the video. Don't scare us again. For the bear, my parents and twin girl, they are there as well. And now.I skipped to Olena's car. She's. 我刚刚本来是站在这个车道那边拍照的，我本来是在这里 ，I was here. And then, 然后呢，我就偷偷的从这里跑到，就是从这里走到这个 Olena 的车上，因为她车就停在这个水姐前面。然后我偷偷的跑进来。There's Hi guys,、Michelle. I'm doing a Facebook Live as well. I'm going to change it around. But isn't this adorable? Hello Doris, how are you? I only can this see is your hand. This、okay. is our daily visitor. Yeah. I'm actually in the car, so I have the window cracked open just a little bit just to show you guys. Because if you're not... Try to make a...If you're not here, it's hard to appreciate what a bear does. And even though how big he is, he's eating those、so cool. seeds because seeds has a lot of protein for him. But this is really kind of like amazing. She's just letting us take videos of her. Every so often, I'll crack open and move a little bit and Actually, she turns a little bit. I think it's a girl. She's a very friendly bear.She came every day looking for the food, and after he eating, then she just go away. Yep. But she doesn't really bother us. And we so enjoy for watching this bear showing up. This is mama, but sometimes it was babies. Yeah, it's a big one. See how big it is? Yeah. It's beautiful, right? Mm-hmm. Cool. Hi, Jenny. How are you? So interesting. Hi Deborah, how are you? This is what you get to see if you come up to Gatlinburg, Tennessee. This is a daily. Hello CPB Montoya. Hello Kathy, Jenny, how are you doing? It is lovely. I don't have to talk much. I just let Olena talk. She's on my Facebook as well. There's the squirrels that come, and we usually put like apples for the squirrels. Yeah, it's not for bear actually, for bird or for squirrel. Yeah, and what happens is, you know, sometimes the squirrels get it, sometimes the bears get it, you know. But this is actually so precious to be so close. I'm gonna move forward a little bit to see if we can see more of the face. Yeah, I don't know. Let's see. I'll just go slowly. My parents, my mom's still there doing this.Try to make this bigger, okay. Oh, he's watching. Like,、yes. what are you doing? Okay, so go I'm gonna move、bear. Forward just a little bit. I have to do it very slowly because I don't want to scare him. Ooh! Oops. He's、okay. watching you. He's watching. She's、me. Watching, yeah. It's she, not he. It's a he. It's she. Yes, we love them too. They are actually ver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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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very pretty. Hello, Deborah. We're in the car with the windows cracked open only about 3 inches. It's like he doesn't. You cannot imagine how excited we are. So I just sneezing to Olena's car. She's here. Yeah, she sneaked into my car. I thought I was going to have this all to myself, but she sneaked and she's doing a live. Here, I'll show it to you for those that just came in. Was it 偷偷的跑进来的? Hi, Georgie, how are you? 我偷偷的，因为我本来是站在我们家车道上。I was in the driveway, looking for the bear. Was this side here? Yeah. And then I decide because I saw Olena
stop here, doesn't want to go away, and then finally I decide go sneak to her car. I thought I had this all by myself, and now she's crowding in my parade. So interesting to it. Watch them. Watch the bear. Hi, Jojo, how are you doing? We respect the bears and we respect nature, but every once in a while we get to see them this close, and it's very, very special. I kind of found her hiding place, and I was going to show Michelle her hiding place, and she's coming out of her hiding place. So really? it was a little scary when we came and she was there. Oh, where? The neighbor? Yep, in the neighbor's house. You probably live there. Yeah, she probably lives there. Oh my goodness. Hello, 谢先生你好，我也很高兴看到你。今天很特殊，因为今天这只熊呢，就按照 those are Michelle's nieces over there taking pictures. 按照我就是 and her mama. 还有我的表妹 ，Hello， 表妹，现场直播哦。我们家有一只熊，就是跑到这水井上来吃东西。那上水井上的东西就是，有一些葵花籽啊，跟几个苹果，主要是想要喂鸟啦。还有我们这里有一些野生的松鼠。所以想说给松鼠一些东西吃，这样子它才不会去偷吃鸟的食物，因为我们常鸟的食物都会被偷光。然后没想到却因此呢，就不小心就引来了熊。那熊呢，就住在这座森林里面，所以呢，他们就是三不五时会路过，他们闻得到食物的味道，就会跑到这边来吃。那我们当然也不会刻意去赶走他们，毕竟他们也是。蛮危险的，所以我们不会刻意去驱离他们。那很多朋友可能会问说，那你为什么不要放食物在外面不就得了？可是我先生很喜欢赏鸟，因为我们每个季节都会有不同的那个鸟，成群结队啊，成千成百的这样来这边，就是会来这边觅食。那我们很喜欢赏鸟，所以我们就是还是会放一些食物在外面。然后所以就会引来很多很多不同的野生动物来这边。那在这个美国的国家森林公园里呢，就是常常都会有这个，就是我们这边其实都很多人都具备了这个动物保育的观念，所以我们也不会去随便去伤害任何的野生动物。我们还是会尽量去有，如果说看到动物受伤了或是怎么样，我也会提供一些协助，或是打电话给相关单位的人来过来处理。That's Michelle in the background for those that. 那刚刚我本来是在我们家的车道，就是我无意中发现这熊就已经走过来了，所以我就赶快通知家人，所以我们家全部都跑出来看，包括我的朋友。然后我朋友他们很聪明，因为他就是把车子直接干脆就开到这个熊的面前，就观看他。那这只熊还算是蛮友善的，对，所以它就是只顾吃就好了，它也不会来干扰我们。那这只熊我们刚有稍微观察了一下，发现它的这个乳头有一些下垂，然后它的腹部好像变很大，然后整个身体也是胖胖的，所以我们猜测它应该是一只怀了孕的母熊，因为通常母熊也差不多是在这个季节怀孕，然后在。可能就是大概在靠近春，就是冬天的时候，像他的 baby 啊，或是春天的时候会出生这样子。出生然后经过冬眠之后，他就是他的 baby 他会带出来，就是觅食这样。所以这个大概就是我们所观察的一些大自然的生态。OK， 现在镜头调近一点，可以看清楚这只熊。很大只，体积蛮大的。我们之前还有不同的野生黑熊路过，有小只的，有大只的，有身体缺一块毛的，有胸前有一个 V 字形的白毛，也有那种超级巨大的这个公熊，随时都就是会不同的时段会来访。Well, I think what she's talking about is what a beautiful bear blah, we blah, have, blah. And then she's talking a lot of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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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lah.But it is beautiful to see him this close, and she's basically minding her own business. I think she's pregnant, because she's a big bear. But she has like a little something in her back. I don't know if that's a mark or a scratch. But it is amazing that we get to see it so close. Sometimes it doesn't matter what we're going through when we see nature. It just changes our view of life. It helps us to appreciate all the wonderful things that we have.
Yeah. Right, Michelle? Let's try. She's looking around like, ooh. 我觉得熊真的是熊的种类当然很多啦，有黑熊啦，有这个 polar bear 就是北极熊，然后有灰熊、棕熊、brown bear、gray bear。But this one, the bears we have here mostly are vegetarian， 就是这边的熊呢，大部分都是吃素的。熊虽然是杂食性动物，可是住在我们这里的黑熊，由于是对，大部分的食物呢都是 see how close we can 就是都是他们喜欢的。Ooh, 然后就是我们。经过我们的观察，我觉得他们很更喜欢吃这个素食的东西，比如说这个葵花籽啦，当然他们也爱吃蜂蜜，蜂蜜是毋庸置疑的。可他们喜欢吃一些水果，就是我看他们大部分吃的东西都是这些，因为我们水井上放的无外是就是一些那个鸟的饲料啦，好，或者是苹果之类的，他们都会过来吃。哦、我的手好酸、哦、我的手有点酸。OK， 我把镜头转这样就可以看得到我背后的好朋友，他正在做脸书的直播。他是更近距离的接触熊。OK， 看看有谁在线上。周小姐你好。OK， 表妹你还在线上吗？大家都很安静啊。李小文你好。OK， 标注 Olivia，I take your name. Okay. Why don't you open the window more? Yeah, no, I don't think so. Yeah, do it. I can do this side here, right? You can do that side. Okay, I go on this. Hello, 小文你好。有没有看到黑熊就在我的旁边？真的是。好开心！我刚开始注意到是因为看到这个黑熊从我们的车道上走过来。哦，台湾十点多，对，差不多跟我们这边时间，是吗？台湾十点多不会吧？台湾应该十二点了。对，我刚才是在这个车道，就是看到这熊啊，从这座，就是从那个我们的山。好，我现在把这个方向指过去。OK， 这边你有看到一座小木屋，度假小木屋是我们邻居。那熊就在这附近出没。我听刚才听我的友人讲说，熊好像就住在这个小木屋后面，因为这个小木屋后面的主人呢，他们平均在每隔两个月、三个月才来一趟，所以基本上是等于是空屋没人住。可是它后面是整座的，就是森林，所以我们常常看到熊会从那边跨界而来，就是或是说回去的时候也会从那边走过去，所以我们判断可能那边也许有熊的窝在上面。然后，所以他们常常都看他们从这个方向走进来，所以我是首先发现到熊中的人，因为我看到从这边走过来了，然后走就走到这个水井上来，就是你现在画面所看到的。Now we don't get this close every day。对，然后本来是站在我们家的这个门口啊，就是你可以看到这边的这个车库的门口，这边在赏熊拍照，然后我朋友呢他就。快速的把他车开到这个水井前面做近距离的这个接触，所以可以看得更清楚。然后观察他还在继续在那边坐大概十几分钟，他还不肯离开，所以呢我就偷偷的从另外一个就是从那个小就是走对，我先把这个镜头转一下，大概跟你们介绍一下。我刚才是从这边，对，从这边慢慢走，然后就走到后面，就有一个车道，森林步道这样走过来，走到我车上，然后我看他车门没锁，就跟他快速的闯进来，然后呢，这样我就可以近距离的拍摄这只熊。这个大概是我第一次如此近的距离拍摄到野生的黑熊，因为通常我们都还是会隔一个树丛，就是或是花丛，因为为了保持这个。因为还是要保持距离啦，虽然它这只熊是很 friendly， 可是我不管怎么样还是野生，所以保持距离以测安全。只是没想到说，这只熊可能已经很习惯我们人类在它左右出没，所以它也不会真的是说去干扰我们，除非有一种状况就是熊已经生宝宝了，然后呢，宝宝在就是带在身边的话，
母熊是很凶的，它甚至会具有攻击性，所以那种状况我们就是真的要注意说，哎，宝宝的，如果宝宝比如说他在哪个定点正在觅食，我们就要注意说妈妈的他的来向，或是妈妈会可能会出没的地点，就要真的要保持距离，因为母熊可能会因为人类如果太过靠近，或是任何动物可以靠近他的小 baby 的话，他会发动出这个攻击的声音，可能会先吓你，对。所以我们通常都还是要真的要很小心的保持距离，以测安全。OK， 把镜头再转向我们的黑熊。我们有做了一些介绍，说这只熊呢，现在已经怀孕几个月了。它大概就是，因为你可以看它的肚子好像已经垂下来了，就表示说它应该是一只受了孕的熊，黑熊，准备生宝宝了，对。Came on the call. It's the show explaining about where we are. 哇，我们等于是冒着生命的危险在做这个生活的报道。We are actually taking an adventure right now. Yes, we're taking adventure in my car. Hello, 林大哥、球哥，谢谢你观赏我的影片。Anna, how are you doing? 我们呢就是。无意中发现到熊呢跑到我们的这个我们家住家的外面的院子来了。Hello, 所以呢刚好我看到我的朋友，他把车也开到这熊的面前，他偷偷的在拍摄影片，所以我就偷偷的也跟进跑到他车里面陪着他一起赏熊。他正在做脸书的直播。But it's really beautiful seeing the bear this close. This is the big bear.I just had the window cracked open about 3 inches. And I was ready to leave to show Michelle where the bear was hiding because I saw her. And when I came to show her, here and behold, the bear is eating the bird seeds. Oh.小文，你问说那桶子是装食物给熊吃的吗？其实我那个桶子里面是没有东西的，因为通常就是食物就是直接放在那个上面。你现在看他正在舔的一些东西，我们放的就是那些葵花籽，对。但是我们并没有刻意去喂熊，只是说熊是它的鼻子非常灵敏，它可以从好几公里外的距离可以闻得到这个食物的味道，所以它就来了。而且我刚才有说过，说我们很喜欢野生动物。然后我们这里的人呢，也都具备了如何保育野生动物的一些观念与概念。因为这边的人都会不断利用，就是说学童啊，上学期间啊，然后做一些这个宣导。所以这住在田纳西的人，特别是靠近国家森林公园附近的人，大都知道说如何去处理一些有关于野生动物的一些任何的状况。对，所以那个桶子里面其实是没有东西的，如果有的话就是放在那个，你看有个台子，可能就是会有一些这个葵花籽啊，或者是说一些水果这样子。那主要目的是想要吸引一些鸟儿，像我老公说，像那个鸽子它没有办法站在那个站在那个台子上，因为我们很多鸟类都会飞来觅食，我们很喜欢赏鸟，可是鸽子算是比较大型的鸟，所以没办法站在那个鸟的喂食器上面，所以我先他的 idea 就是把一些饲料放在这边，这样子比较大型的飞鸟它可以飞下来吃，就没想到意外就引起熊，因为他们闻得到味道，而且是熊呢，就住在这个大燕山国家森林公园里面。对，他们就是跨界而来，他们住在这座森林。我们不知道这座森林有几只熊，可是，我算过，我们遇到过的，在我们家院出现了大概有13只左右。为什么我知道？因为我们可以从观察它的毛，比如说毛的这个毛色，或是毛的有的毛是比较稀疏，有的毛比较厚，那或是身上有的可能身上会有个 V 字领的白色的线，或是说有些熊它可能就是身上可能因为打过架缺了一块。你说大家都可以从这些状况去了解说，哎。大概这熊，他们的身上的因为一些特征而去辨认说，到底有几只熊在我们家出现。所以在我们家目前出现过，但
大部分都不是同一个时段出现，大概有13只左右。我们没有固定拿东西给熊吃，我们只是固定放东西，每天都会早上起来都会放一些食物 在我们家周围，就是有任何喂食器，因为我们家这附近有很多漂亮的鸟儿，像黄色的金丝雀，然后我们家也有这个蓝雀，漂亮的蓝雀，有就是红雀 Angry Bird， 像那个凤头红雀或是凤头黄雀，我们很喜欢赏鸟，或者就是很多各式各样的鸟儿，所以我们唯一能够吸引它就是一些鸟的一些谷类的一些食物，只是说会意外引来了熊，这样熊的出现，这个是始料未及的。记得我们刚搬来的，我们是2008年定居在这边嘛，刚搬来的时候我们家附近其实没有什么熊，就是有听说过熊有在这座森林，就是在我们的山庄里面出没过，但是它会从哪里出来或去哪里我们并不是很清楚。那但是我们一直都喜欢赏鸟，所以一直都有就是放一些食料在外面的习惯，像我们最喜欢赏的这个季节夏季最漂亮最常看到就是蜂鸟 Hummingbird， 然后 Angry Bird， 然后我先生他就是很喜欢鸟类，所以他就是会放一些饲料，只是说会不知道，就是不知不觉意外就引来了一些其他的动物啊，譬如说小浣熊是最常见的动物。除了小浣熊之外，我们也有 skunk 怎么讲？就是突然忘记要怎么臭鼬 ，OK， 中文怎么说 ？skunk 就是臭鼬。然后除了臭鼬之外，也会引来狐狸。我们最近蛮常看到狐狸在这边出没，然后当然最多的还是那个鹿啊，有很多鹿在这附近，然后也有野生的兔子，我最近开车也常都会遇到兔子，那偶尔也会遇到几只狼，但是那狼是属于体型比较小的，我们叫做凯欧迪，不是真正那种大型体积那种狼，是比较瘦小的一种叫郊外的郊狼，那个郊狼听起来像胶囊。OK，Hello，、okay, 佩华还没睡吗？你好，稍微讲解一下，我刚刚我们这边状况，就是刚刚有一只熊，因为我的好朋友Olenia 他本来准备要去开车，然后忽然发现说这个房子后面好像有，就是熊从那边走过来，然后所以他怀疑说熊的窝穴就在这栋房子的后面，因为这个住家的住户嘛，他平均每隔两个月、三个月才会来一次，换句话说，等于说没有人住，所以呢，可能后面藏了很多其他野生动物，我们不晓得。据说最多的是飞鼠，很多野生的飞鼠也在这附近这样子，或是一些那个野火鸡，对。然后他无意中，他好像看到熊，还有一只熊在那个树上睡觉，所以他本来要打算要过来跟我讲的时候，没想到刚好又被我看到熊，就已经从他旁边走过去，走到我们这个飞艇上面。然后呢，他就哇看到的时候，他也很惊讶，所以他把车开在旁边来近距离的观赏，然后正面拍照做脸书直播。那我就从我们家车道偷偷的走过来，我们家车道在这里，车库。我原本是在车库这边拍照的，所以我就从另外一侧的方向，然后偷偷的，就是坐到车里面来陪着他观赏这只熊。对，哦，对，熊是确实是会有一些野性，但是呢，我们可能是因为长期观察，其实熊的个性真的跟人类一样，有很就是有 friendly 的，就是很友善的，当然也有一些可能比较陌生的黑熊，你如果从来没看过啊，我们大家都知道说那些熊的长相大概是代表它是什么样的个性，我们都会小心的去就是处理，也不太敢真的太靠近，因为我们大概会计算一下该距离多近或多远啊，才不会造成我们生命的危险。这可能是因为我们已经在这里住了12年左右了，所以呢，每次到这个从这个春天过后快接近夏天的时候，春末的时候，许志毅哥哥好久不见了，所以我们都会去想办法去了解这些野生动物的习性，因为久了就好像看自己孩子的成长。当然很多熊会它长大之后可能就会离开这边，因为他们的 territory 他们是就是说的这个 territory 的这个距离可能是
整座山或是好几座山 的距离。那有一部分是住在我们这座山庄的。对，我刚刚有讲过说我们这座山庄我看过的野生黑熊路过我们家来觅食的至少有13只左右，大部分都是不同的时段来，有的是早上来，有的是半夜会偷偷来，因为我们家有一些监视录影系统，所以可以如果只要有熊靠近或是有任何生物靠近，我们家监视录影系统就会有做一些记录，然后我们手机从我们家手机或电脑上就也可以看到他们的活动。那以前像我们以前都是偷偷躲在家里观看啊，然后就是看那个监视录影系统这样子去观赏他们。可是到后来，因为我们慢慢就是比较去，我们会做一些 research， 就是去了解熊的习性，熊喜欢吃什么东西这样，然后去，然后也就是去，甚至去教育我们的小孩说，遇到熊你要怎么样去预防，或者是说怎么样去避开危险。然后平常的话，我们是不会让随便让孩子出来的。如果孩子在外面独自活动，我们都会有大人陪伴。然后所以对于这个安全保护措施，其实我觉得我们是算做的还蛮就是蛮仔细的，就是说不至于让自己深陷于危险之地。所以请各位朋友不要太担心了 ，OK？ 只是很棒的，这次是比较特别，是因为。其实我的朋友啊，他胆子原本是非常小的，他看到熊，他以前是不可能靠这么近的距离，或开车开这么近，就算开车开很近，他也不可能把窗户真的打开。可是可能是因为口耳相传，再加上他就是常常来我们家做客，然后常常也有机会遇到这个就是熊啊，在这边出没啊，所以他慢慢也了解了熊的习性，所以慢慢他就比较不会像以前刚开始那么畏惧。包括我父母也是，我父母说他们第一次来的时候，听到说我们的家常有熊出没，他根本听不要说看到，听到就已经吓死了。可是现在比较有趣就是我父母看到他冲第一呢，还赶快跑到前面来看，然后来拍照。不过我们还都是会互相的彼此提醒说，不管怎么样，熊再怎么看起来再怎么友善，我们还是要保持一定的安全距离，好以防万一这样子。所以呢，这次算是比较特别的体验，就是我们把车开这么近，这只熊居然没有被我们吓跑。通常熊也是会很有警觉的，它如果看到人类真的靠近，它们其实也会想办法避开，它不会，或是说它们会变得很不自在。可是这只熊，你可以看到它居然可以这么自在这边觅食，可见它已经也很习惯人类的存在了。OK， 我再把这个镜头转向熊，让大家再看一下。刚刚我们有介绍说这只熊呢应该是一只母熊，因为呢我们刚刚有注意到说它的奶头啊有点就是突出下垂，然后腹部也很大，所以呢应该是一只怀了孕的母熊。对，好，然后稍微再跟大家介绍一下熊的习性哦。因为他们我们有一次无意中在我今年回台湾的时候，我看那个 Discover Channel 有介绍说熊当他的宝宝，对，当他的小孩长大到两岁的时候，母熊就会把小熊给驱离，让他们各自独立去。Oh my god！ 然后， oh. 所以母熊是通常熊的，在熊的这个体系里面是母熊带小熊的。That's Michelle in the background. 对，他们只要养到熊大概两岁多、两岁半左右，母熊就会把小熊给赶走，然后呢，他再重新去组织自己的家庭。然后小熊就自己出去独立这样子。OK， but enjoy， 谢谢大家的欣赏。我是生活小记者林七安。我看我的朋友准备要离开了，所以我要离开他的家了。And Michelle， 这只母熊很显然的就是曾经在这边 ，Bye guys， 带过他小熊来过这边觅食，所以他的小熊已经都长大离开。但是这次应该是他的第二度或第三度再度怀孕。对，那野生的这个黑熊公熊呢，通常就是让母熊怀孕了就离开了，不，所以带小熊生活一起生活觅食绝对不是公熊，永远都是母熊。OK， 这个就是我简单的介绍。我非常感谢你们大家的在这个我的脸书直播陪伴我共度这个时光。希望今天的介绍内容你会喜欢。如果你喜欢我的介绍呢，就欢迎继续锁定我的FB 脸书频道，我会做各种不同的生活上的一些
介绍生活也好啦，或者说我们互相分享一些资讯也好，或者是野生动物的这些来自野生动物的这个实况报道。OK， 谢谢你，小文还有佩华还在这里。哦，熊的繁殖力啊，熊通常一胎呢，大概就生两只到四只左右。我目前看过最多就有母熊带四只小熊。对，那这只熊呢，我应该是我看过，它是带两只熊，后来熊目前它的熊已经都离开它身边了，但是它的小熊也曾因为过去曾经来过这里，所以其实这过去这几个礼拜都有看到它的小熊就已经成长独立了，偶尔会跑到这边来觅食。它们体型大概就是两三岁的体型，比较小一点。哇，好漂亮哦！漂亮哦哦哦。哦哇，一当一零 ，OK， 他下去了，呜、哦、，OK， 那就谢谢大家欣赏，我真的就介绍到这里了 ，OK， All right, bye guys，OK， 很开心 ，OK， 谢谢大家欣赏喽，我们再继续锁定我的频道，我们再继续做更精彩的报道，谢谢大家，拜拜 ，Bye， Go home。